早安。还是会咳嗽啊？就爱想在夜里。没有，正常就好了。民主国家本来各种声音就有了，所以通常很刻意去压制一个声音，你知道吗？没有声音并不表示说事实不存在的，所以不用在这种事情好像就把它当做什么违反说传染病防治法这样法办的哈。援军那一片的我倒是觉得这样的民主国家本来各种声音就有了，所以通常很刻意去压制一个声音，你知道吗？没有声音并不表示说事实不存在的。事实上会看到很多家长会冒雨排队的，甚至说跨县市在排队，就表示家长还是有焦虑的，所以要能够同理心老百姓的焦虑的，所以不用在这种事情好像就把它当做什么违反说传染病防治法这样法办的没有那么严重所以我倒觉得这种事情政府就以一种同理心去看待，这样就好了。这个就是我住的地方，你知道在这几天居家隔离住的房间那反正有一个小阳台，那其实我大部分的时间还是在旁边的那个小小的，这个算是超小的书房那有一个独立的卫浴设备的，在旁边这个，大概就是这样。因为小朋友他们住在另外一个房间里了那有需要的时候再出去看他们。平常除了出去领便当以外，大部分的时间就在这房子里面。这个大概今天是居家隔离的最后一天了，明天我们就去正式上班了，而且明天大概一上班就是议会的总咨询了，大概就反正该准备的准备，就按照这个议员的质询，我们就认真回答。